Hello， 大家好，我是 JD。那今天来和大家聊一聊收音设备。我会结合我目前正在使用的所有的收音设备，帮大家分析一下不同类型的收音设备应该根据什么样的场景去做一个选择。那我今天所有谈到的收音设备，也基本上囊括了市面上大部分 vlog 们会经常用到的收音设备的类型。那同时呢，这些收音设备也是我接单拍摄时会经常使用到的收音设备。那在视频的后半部分，我会用这些收音设备一起收音，让大家一起听一下他们各自出来的收音效果到底如何，帮大家做一个对比。那你们可以根据自己的需求去选择适合自己的收音设备。那我们先从最简单的设备开始聊，首先就是我的手机。现如今手机作为一款多功能的工具，它的收音效果自然也是不错的。那我一般用手机收音的话有两种情况，首先第一种是手头上没有其他收音设备，但是又需要急着收音的时候，然后第二种是我需要拍摄大景，但是拍摄的机位离我的距离太远，我只带了相机或者机头麦的时候，我会用手机近距离的录一下人声。那接下来呢是相机自带的收音，市面上的单反或者微单大多都会自带收音的功能。以我的索尼 A7M3 为例，它自带的收音效果，在较为好的收音环境下，还是会有一个不错的表现。然后是我现在正在使用的这款罗德的机头麦，我用的这款是老款的，现在已经有2020年的新款。我之前的视频也基本上都是用它来收音的，那收音的效果肯定是比用手机以及相机自带收音好非常多，并且它还有自带一个防风罩，在室外不仅可以减弱风声，而且当你近距离收音的时候，还能防止喷麦。但是有一个问题，如果你想要近距离收音的话，它自带的收音连接线是比较短的，所以如果你想像我一样将麦克风架在离自己近的地方收音，你就需要再另外的购置一条收音延长线。那待会我会将用延长线和不用延长线两种收音效果做一个对比。接着就是这款深海塞尔的 EW600 G2 小蜜蜂，这款是他们早期的一款小蜜蜂了，现在有其他的新款，但是这个收音效果依旧非常好。那小蜜蜂的使用场景一般就是我们人需要离机位较远，或者你需要让收音设备离自己近一些，以此来减少环境音的收入，获得更加干净的人声。那小蜜蜂的收音麦是能够直接夹在我们领子这一块收音的，所以呢也算是收音距离能够达到最近的收音方式之一了。那离自己越近，我们收到的人声也就更加的干净。淘宝上也有这样类似的收音麦，可以直接连接在相机上。那你把这个拿着录，或者别在领子上录的话，音质也会比直接用相机收音来得更好。那接下来就是这款 Zoom H4n 的收音笔。那同样这款也已经是老款，市面上有了其他的新款。那一般来说，收音笔需要另外的装上一张 SD 卡，将收录的声音存储在这张 SD 卡上。收音笔的用处有很多，可以直接用来收音，搭配防风罩的话，收音效果会更好。那我一般呢是用它来内录婚礼仪式上新人以及主持人所用的麦克风出来的声音，也就是他们的人声，将他们说的台词干净的收录下来，对于后期的剪辑帮助很大，整个作品的质感也会因此提升很多。那内录的话，我们就需要将音控台的输出端口以及 H4n 的输入端口用一条卡农线连接。那因为 H4n 可以支持普通麦克风以及线性电瓶输入，所以我们可以结合多种收音设备，将音频录制到 H4n 上面。好的，那以上就是我所有的收音设备了。基本上我们常用的几种收音设备的类型我都聊到了。那还有一种是桌面的收音麦，我曾经有幸使用过上万元的桌面电容麦，音质可以说是非常的感人，可以用来录制歌曲、电台节目、直播、教程等等。但是因为我目前没有拥有桌面收音麦，对他们的了解也不多，所以在此就不多做介绍。但是如果大家和我一样，既会出去外拍，又会在室内录制 vlog 的话，可以买一个好一点的机头麦，像我这样直接架在上方录音，那这样出来的效果就类似桌面的收音麦了，而且你还能直接同步录制声化。桌面的收音麦一般是要将声音录制到电脑上的，后期剪辑视频的时候，你还要多一步匹配声音，所以呢，大家根据自己的需求来选择吧。那我们现在就直接来听一下我刚才介绍到的几种类型的收音设备，在同样的收音环境下出来的收音效果到底如何吧。好的，那我们先来测试一下手机的收音效果。Hello， 大家好，我是 JD， 欢迎点赞3连加关注。Hello， 大家好，我是 JD， 欢迎点赞3连加关注。好的，那我现在已经把我的收音线拔掉了，大家现在听到的是我的 A7M3 相机直接录制出来的声音。
大家可以听一下这个效果。Hello， 大家好，我是 JD， 欢迎点赞3连加关注。Hello， 大家好，我是 JD， 欢迎点赞3连加关注。那我现在在这里连接上了我的音频线，大家现在听到的声音就是由这款罗德的机头麦录制出来的声音。那大家一起听一下效果如何 ？Hello， 大家好，我是 JD， 欢迎点赞3连加关注。Hello， 大家好，我是 JD， 欢迎点赞3连加关注。好的，那大家现在听到的这个声音，同样是由罗德的这款机头麦所录制的。那只不过我把我的音频延长线给撤掉了，所以我现在的机头麦就架在我相机的上方。那大家可以听一下这个音质如何。Hello， 大家好，我是 JD， 欢迎一键3连加关注。Hello， 大家好，我是 JD， 欢迎一键3连加关注。好的，那大家现在听到的这个声音呢，就是由这款深海塞尔的小蜜蜂所录制的。那我们一起来听一下它的这个收音效果如何。Hello， 大家好，我是 JD， 欢迎大家一键3连加关注。Hello， 大家好，我是 JD， 欢迎大家一键3连加关注。好的，那大家现在听到的声音呢，就是由这款 H4N 收音笔所录制的声音，大家一起听一下它的效果。Hello， 大家好，我是 JD， 欢迎大家一键3连加关注。Hello， 大家好，我是 JD， 欢迎大家一键3连加关注。好的，那我们现在加上了一个防风罩，大家一起来再次听一下它的效果。Hello， 大家好，我是 JD， 欢迎大家一键3连加关注。Hello， 大家好，我是 JD， 欢迎大家一键3连加关注。那我刚才有提到这款 H4N 的收音笔可以用来内录音控台的声音，那我就给大家播放一段我之前拍的一场户外婚礼的仪式上面我所收录的新人说话的声音，大家一起来听一下这个效果如何。我非常庆幸在我的生命里面有一个这么善良的人，能够爱我、保护我、关爱我。那对比完之后，大家觉得哪一个收音效果更好呢？可以把你们心里的答案写在弹幕或者评论里。那我个人觉得罗德的机头麦近距离收音，以及用深海塞尔小蜜蜂收音，还有用 H4N 带防风罩收音，这3种收音效果是比较突出的。那它们的音质都很好，而且3者之间的音质差别不会太大。但是我个人还是非常喜欢用机头麦近距离收音的。那首先呢，虽然价格来说的话，这3者之间差距不会太大，但是机头麦的价格优势还是会略高一些。那除了价格优势以外呢，将机头麦架着录就可以解放我们的双手，我们不需要拿着录，也不用担心自己在动的时候会蹭到夹在我们身上的麦，从而导致有杂音。那大家在听完各个收音的效果对比之后呢，会发现影响音质的因素除了设备的差别以外，即使是同样的设备，在不同的收音距离以及是否使用防风罩，都会很大程度上影响我们的收音效果。所以像我们一般拍摄普通 vlog 的人来说呢，与其花大价钱购买专业昂贵的收音设备，还不如将自己的收音设置调整好，反而能得到更好的收音效果。当然了，如果你有特殊的专业收音需求，就另当别论了。好的，那我相信如果你把视频从开头看到了现在的话，那你对于自己应该选择什么样的收音设备应该有了自己初步的一些见解。那希望大家在看完我的这期视频后，能够帮助你更好的选择适合自己的收音设备。那最后呢，再跟大家分享一个我个人的看法。市面上大多数收音设备在同等价位、同样设备类型、相同收音环境的情况下，即使是不同品牌的收音设备，在收音效果上也不会有太大的差别。最主要的是根据自己的预算以及自己的使用场景，选择相对应类型的收音设备就可以了。好的，那大家如果觉得这期视频对你有所帮助的话，欢迎点赞3连，顺便再点个关注。那我们本期视频就到此结束，我们下期视频再见吧，拜拜。